张欣一身笔挺西装亮相，自信微笑的样子倒是一点都不显老。几首经典老歌把在现场的观众带回了80年代，现场刮起了一阵怀旧风。出生在60年代的张行，在80年代红极一时。如今上海一大批60后都是听着他的代表作《迟到》长大的。我们年轻的时候我就喜欢他。